行きが参ります。ご利用のお客様はホームでお待ちください。欢迎收看 Q 摸频道，我是 Momo。现在我在嘉义竹崎，今天我们要来体验阿里山林田本线。我们今天会从竹崎车站坐到奋起湖车站，然后下午再坐回来竹崎站。好，走。从竹崎车站出发，沿途会停靠樟脑寮、独立山、梨园寮、交力坪、水社寮、奋起湖、多林、十字路。这次我们会在奋起湖站下车。好的，各位旅客，来，我们现在竹崎车站开车往我们下一个停靠站是樟脑寮车站。樟脑寮车站的海拔高度是543公尺。好，那我们今天从嘉义到十字路呢，我们是从海拔高度30公尺一直爬升到海拔高度是1500多公尺的十字路车站。然后我们预计大概中午12点整，大概中午12点会抵达终点站十字路车站。好，那我们从嘉义开出呢，我们沿途将会停靠充满竹崎、樟脑寮、独立山、梨园寮、交力坪、水社寮、奋起湖、多林以及终点站十字路车站。好，那内侧的前面呢，各位盲盒旅客不要任意打开舱门，也不要更换车厢。车厢中间走道的门不能打开，旅客不要穿越哦。好，那如果你是对于在可以开窗户的位置站，请不要把窗户打开，更不要把你的头跟手伸出窗外，避免发生危险哦。我们每一节车厢的车门口都严禁载具旅客哦，感谢各位旅客的配合。目前是在防疫期间，帮旅客上车中把口罩都要全程戴好戴满。好，除了吃东西喝水以外，其他时间都要把口罩戴上哦，感谢各位旅客的配合。好，那么今天从嘉义到十字路，我们一定会通过38个隧道，也会通过我们的2大土木工环，一个是180度的转弯，还有一个叫做螺旋形的登山方式。那我们等一下到的时候会通知各位旅客来看一下。各位旅客您好，樟脑寮站快到了。Attention please, we are now arriving at 樟脑寮 station。まもなく樟脑寮に到着いたします。樟脑寮车站是钢筋混凝土建筑物，距嘉义站23.31公里，海拔543公尺。此地当时出产樟脑树及樟脑油而得名。目前站旁还有2列百年樟树，并招来无数鸟类栖息。此站视野展望良好，在站前附近由左至右可见独立山840公尺、塘湖山889公尺、金狮山960公尺、大坑山1025公尺。本站也是爬独立山的登山口。待会儿小火车会以14分钟的时间绕旋独立山3圈，最后再以8字形离开独立山。所以在车站的游客将可欣赏到小火车绕旋独立山的特殊景象。好，这就是我们螺旋形的登山方，我们将会在这边环绕2000多圈是以8字形来离开独立山。那我们等一下会爬到山顶，然后再从山顶往回来看樟脑寮车站会开3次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进来的是2号隧道。那我们从2号隧道到12号隧道都是在这一座独立山脉，就是我们光一座小小的独立山就开了11个山道。来注意看一下右边，在右边有一座吊桥，这是要去爬独立山的必经之路哈，会从这个吊桥经过。
刚才就是从那边上来了，所以我们现在这里绕的是第一圈，第一圈。所以我们第一次回头来看樟脑寮车站。那里有房子那边。我们就是樟脑寮车站。然后我们现在绕的是第二圈哦。各位旅客您好，独立山站快到了。Attention please, we are now arriving at 独立山 station. まもなく独立山に到着いたします。独立山车站距嘉义约27.4公里，海拔743公尺。在独立山海拔840公尺山腰，两端均为隧道，一边是9号山洞，一边是10号山洞。车站板为砖造，站内右边线路旁有水客一座，供蒸汽火车天选用。樟脑寮站也有此设备。阿里山森林铁道沿途最奇特的地方，除G字形登山之外，就属独立山螺旋形登山铁道了。火车离开樟脑寮站，向独立山推进，以不同高度出现3次，最后以8字形离开独立山，继续往梨园寮方向前进。火车一出12号隧道，在嘉义点28.7公里处，恰是海拔800公尺，设有热带林、暖带林分隔标志。往下是热带林，主要树种有龙眼、相思树、槟榔、柑橘等阔叶树种。往上海拔800公尺至1800公尺是暖带林，主要树种有梦中竹、高山茶园、爱玉子、柳杉、福杉、楠木、乌心石等树种。火车行经此地，窗外风景更加美丽。好了，各位旅客，我们独立山车站快到了，下车请从左边的门。我们等电车完全平稳之后，请广播带到开左边的门，继续下车。这是有从右边来看樟脑寮，看最后一次哦。好，来看完之后，我们就要准备离开独立山了。然后我们现在改为右边看樟脑寮车站，右边。方的6，那就是樟脑寮车站。所以我们现在已经爬到独立山的山顶了哈，独立山的山顶。这次我们坐的是第2车，它的一排有3个座位，共有23个位置，椅子比台铁列车小，大约是游览车的座位大小，还算舒适。但是行进间有突如其来的晃动，伴随刺耳的金属摩擦声，真的是超乎我的意料。这一路下来说不上平稳舒适，但比起坐汽车上山好多了。经过梨园寮后，窗外的视野就变得很好，千万别错过窗外的风景。まもなく嘉利平に到着いたします。嘉利平正是仁寿村的中心点，早期因交通不便，瑞丰村民挑运山产出外贩卖或购买物资上山，都在这平坦的地方交互接手体运，因而得名。车站旁可见日式老宿舍及古早的杂
保有浓厚的怀旧气息。交易坪车站处于阿里山铁道的中线附近，海拔近1000公尺，常有云海出现。自站上可眺望瑞丰峡谷的全貌，风景优美，令人赞赏。梨园寮车站至交易坪之间隧道，是全线视野最好的一段，绿意盎然。火车蜿蜒由山腰而过，此景象真是美不胜收。好了，各位客人，他们交易坪车站快到了，来下车请从左边的门。水社寮位于仁寿村，原名水车寮，因早期水车集水而得名，直到日据时期才根据日语发音改为水社寮。水社寮因地处偏僻，至今依然保存原始风貌。水社寮车站是阿里山森林铁道上的小站，此站的特色在于进站和出站的轨道恰成180度。车站为起始点，可步行至四周的知名景点，沿途覆盖着山林和竹林，拥有极佳的视野，可以展望玉山、塔山、瑞里、奋起湖。另外，水社寮扁竹洞则在坍方废弃的隧道内，栖息着数量达1000余只的蝙蝠，洞口设有栅栏，防人为干扰。每到向晚时分，整群蝙蝠飞出洞穴觅食，遮掩了大片天空。见此奇景，可谓湖中之湖。以其为当地特色，水社寮旧车站已改建为蝙蝠生态教育馆。从竹崎车站出发，经过快2个小时后，终于快到了我们的目的地奋起湖了。奋起湖的东西北3面由大洞山、花纹山与摩天岭所环绕。因为地处于西南方低洼地势，形成短集中盆地。闽南话称盆地为湖啊，旧称本基湖。奋起湖是阿里山森林铁道的最大终点站，由嘉义至此约2个小时又1刻。秀丽风光已是阿里山最知名风景区之一的老街。奋起湖铁路便当、四方竹、古道、瀑布、奇木怪石，皆是奋起湖的特色。好了，各位旅客，他们奋起湖车站快到了，来下车旅客请从右边的门。然后等电车完成停稳之后，再拉开右边的门，继续下车。下车之前，麻烦去检查一下你所携带的物品了。我要去看的。好了，奋起湖车站到了。我们现在上面旅客下完车再继续上车哦。到了奋起湖，当然是要去吃奋起湖便当、小米甜甜圈，然后逛逛老街。列车即将进站，搭乘本次列车的旅客，请前往月台搭乘，谢谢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the train bound for Jiayi is about to arrive. Passengers for this train should proceed to the railway platform to board the train. Thank you. お客様へご案内いたします。
まもなく鍵行きが参ります。ご利用のお客様はホームでお待ちください。最后我们再次坐上长城的车票，回程就是阿里山最后附上车库原信息，快木列车进站影片。他们可能今年会通到阿里山。真的？哇，有可能。就是那一条已经修回来了。准备快修好了，修好几年了。然后，结果集集线还要再延个2、3年。啊，它还要延那么久？对啊。